双击加关注，每天学电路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每一灯课堂。我们学习元器件的时候会经常碰到这一些比较笨重的大配件，这个在电子元器件里面它有一个通用的名字，叫做变压器。这种变压器都是以低频电源变压器见得多，此类变压器一般都有初节线圈和次节线圈，不管是这种电源变压器也好，还是这种环流，还是这个音频，还是这个中频，这些变压器它都有初节线圈和次节线圈，中间呢以细钢片进行插件隔离。我们说初节和次节是相互隔离的，也就是说相互独立的闹组，这些闹组是不能够相互进行串联短路，一旦短路，那么这个变压器就会发烫发热，会破坏它的绝缘皮，从而会烧焦烧穿扎间短路，从而导致整个电压输出不稳定。那么在实际维修当中，如何去检测这类变压器？我们很简单，就利用万能表的欧姆档，通常显应就是这个我们说的这个分频档，两个表皮直接并联在初节线圈或者次节线圈上面，通常来说都会有一个很小的电阻，甚至乎有的时候会出现分频声报警状态。那么一般来说它的阻则都比较小，根据不同的线径和它的匝数比来进行判断它之间的电阻值。但是我们在测试这个闹阻与铁线之间的阻值往往是无穷大的，无穷大就是说上面显示不出数字，铁线就中间这个铁线和线圈之间，以及初级和次级线圈之间，它的阻值也是无穷大的，所以表示它的绝缘电阻值相当大，而且它是隔离电阻值越大越好。我们就这样来判断它的好坏。在我们教科书上243页242页都有详细的介绍，大家可以详细的去进行阅读，看一下这个方面的知识要点，对我们相当有帮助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